欢迎来到本期全球私人岛屿系列。许多岛屿爱好者都钟情于斐济的迷人海岛。在本期分享中，我们将介绍一座被誉为斐济最美丽海岛之一的岛屿 ,Wailagilala Island。Wailagilala Island 位于斐济北劳群岛内，距离斐济主岛维提岛东北约165英里，是纳努库通道进出萨摩亚的船只进入斐济的门户。虽然 Wailagilala Island 没有港口，但船只可以停泊在周围的泻湖上。实际上 Wailagilala Island 是一个环礁，占地113英亩，海拔约为10英尺。这座令人惊叹的岛屿拥有丰富的白沙海滨，受到堡礁的保护，面对着一个美丽、安全、宽入口的深水泻湖。岛上的植被包括灌木、椰子等，且岛屿周围环绕着壮观的泻湖和珊瑚礁。Wailagilala Island 是绿海龟筑巢和几种繁殖海鸟的家园，是斐济仅有的5个记录在案的白燕鸥筑巢地之一。自2007年开发以来，该岛拥有5个一居室的别墅，以及作为业主住宿和附属建筑的2居室别墅。岛上还有一座建于1909年左右，现已废弃的铸铁灯塔，高95英尺。Wailagilala Island 作为斐济最具吸引力和独特性的岛屿之一，为热带私人岛屿复合或独家保护生态度假村的建设提供了基础，不需要冗长的许可和规划过程，甚至还有可能在岛上为固定翼飞机增加一个起降跑道。Wailagilala Island 以其独特的度假村、原始的水域和令人惊叹的海洋环境而闻名。这座独特的岛屿环礁是租赁产权，目前售价约300万美金。如有兴趣，欢迎私信咨询。我们下期见。